活了100年才学会的冰箱清理小妙招：一、冰箱太脏了，温水中加入白醋，加洗洁精，摇晃均匀，喷在冰箱上，抹布一擦，可以强力去污渍。冰箱封条发霉肠细菌，牙膏加小苏打，倒入白酒擦拭冰箱的封条，可以除霉杀菌，防止封条老化。2、家里冰箱结冰有积水，是因为排水孔堵住了，找一根不用的电缆线插进排水孔里，来回抽拉几下，接着再倒入热水，听到水流声，冰箱就疏通了。3、冰箱容易结冰，是因为你家档位没有调，夏天调到2到3档之间，春秋天调到4档，冬天调到5到6档之间，档位越高越省电。4、冰箱用久了噪音大，才发现出风口这么脏，赶紧拿吸尘器清除，拆掉看看里面，这比我用了10年的电脑灰还大，散热肯定不能好。清理完感觉冰箱声音都变小了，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分享生活小妙招。